美冷战时期，除了诞生下上帝之杖天基构想武器，以及死亡之手系列诸如此类，夸张到对整个世界都具有灾难性破坏力的武器以外，也有一些威力没有那么巨大，但整体性能非常优良实用的黑科技武器，比如由美国研制的 YF-12 战斗机。对于这款战机，可能大部分居民不太熟悉，甚至可以说是前所未闻。不过想必居民朋友们或多或少都听说过大名鼎鼎的 SR-71 黑鸟侦察机。YF-12 战机是美国黑鸟家族第2代产品，而 SR-71 则是第3代，所以 YF-12 是 SR-71 的前辈机型。据悉 YF-12 在1963年首飞，双发射计，其最远航程4800米，最大时速超过3马赫，是当时美国第一款成功通过测试时速在3马赫的截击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1965年 YF-12 还创造了2万多米高度的世界纪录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以 YF-12 的硬件数据，在当时应该是空中一霸的存在，在军事舞台上理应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，为何现如今却是查无此机呢？虽然说 YF-12 各项性能测试的数据优秀，美国空军也对它寄予厚望，但可惜的是，它与曾经苏联唯一的核动力航母乌里扬诺夫斯克号一样生不逢时。因为在1961年美国就正式介入了越南战争，美国国防部认为当下主要的支出应该在战场方面，所以 YF-12 战机就逐渐从朝阳渐渐走向落日，持续几年的试飞后就退出了美国空军舞台。不过它的退出为 SR-71 后来的闪亮登场做出了贡献，因为它随后就作为了 SR-71 的零件来源，以另一种方式圆了它没有服役的遗憾。